好，我们请议员就座，我们开始开会哈。这个首先请议事组报告选举结果。向大会报告，本会第十三届第一次定级大会各委员会当选人名单，民政委员会第一召集人陈正忠议员，第二召集人林国成议员，程序委员会李庆元议员，纪律委员会徐立信议员，法规委员会黄珊珊议员，财政建设委员会第一召集人陈炳甫议员，第二召集人钟佩君议员，程序委员会委员杨靖宇议员，纪律委员会委员陈义洲议员，法规委员会委员李富忠武议员，教育委员会第一召集人吴世正议员，第二召集人李明贤议员，程序委员会委员耿威议员，纪律委员会委员李博毅议员，法规委员会委员秦慧珠议员，交通委员会第一召集人戴习清议员，第二召集人郭昭炎议员，程序委员会委员徐巧芯议员，纪律委员会委员潘怀忠议员，法规委员会委员汪志斌议员，警政卫生委员会第一召集人江志明议员，第二召集人陈怡君议员，程序委员会委员高嘉瑜议员，纪律委员会委员许家贝议员，法规委员会委员简淑培议员，公务委员会第一召集人刘耀仁议员，第二召集人钟佩玲议员，程序委员会委员吴佩义议员，纪律委员会委员陈慈惠议员，法规委员会委员梁文杰议员。报告完毕。有关这个法规委员会指定的三席，请王浩议员、周卫佑议员、阙美莎议员，第一召集人由王浩议员担任，第二召集人由周卫佑议员担任。纪律委员会指定委员一席，请陈永德议员。这个召集人由潘怀忠议员。这个报告完毕。向大会报告，本会第十三届第一次定期大会第一次会议，现在出席签到议员已除法定人数，请开会。给各位同仁报告，这个本次的议事日程，这个整个有稍微调整，所以请议事组报告之后向大会做决定。向大会报告第十三届第一次定期大会议事日程表草案。本次但定期大会从4月9号到6月17日，共计70天，议程内容如下：4月9日下午预备会议。一、决定各委员会名单；二、选举各委员会第一、二召集人及纪律程序法规委员，并遴选及指定法规纪律委员会委员；三、市长施政报告各业务部门质询，市政总质询之质询组顺序抽签。第一次会议报告本次大会议事日程表草案。4月10日、11日两天下午安排第二次会议进行市长施政报告与质询及答复。4月12日上午安排各业务单位工作报告。下午，从4月12日到4月18日安排民政部门质询及答复。4月17日上午安排议员生活座谈会，下午安排第三次会议进行议读会、宣读提案交付审查。4月19日下午到25日下午安排财政建设部门质询及答复。4月22日上午进行分组审查。4月24日早上，从4月24日以后，每周三上午安排市法规案分组审查。下午进行第四次会议，进行一读会、二读会、三读会审查有关议案。4月26日下午到5月2日下午安排教育部门质询及答复。4月29日上午进行分组审查。5月1日下午第五次会议安排一读会、二读会、三读会审查有关议案。5月3日上午开始以后，每星期一、二、四、五上午安排分组审查。5月3日下午开始到5月9日下午安排交通部门质询及答复。
5月8日下午安排第六次会议进行一读会、二读会、三读会审查有关议案。5月10日下午到5月16日安排警政卫生部门质询及答复。5月15日下午第七次会议一读会、二读会、三读会审查有关议案。5月17日下午到5月28日安排公务部门质询及答复。5月22日下午第八次会议一读会、二读会、三读会审查有关议案。5月23日、24日两天停会端午节进军活动。5月27日应配合万安演习，本周的大会调整到27日下午召开，进行第九次会议一读会、二读会、三读会审查有关议案，开会时间调整从3点到6点半。5月29日开始到6月13日安排9天的市政总质询及答复。6月5日下午进行第10次会议一读会、二读会、三读会审查有关议案。6月7日端午节停会一天。6月12日进行下午定行第11次会议一读会宣读提案交付审查，二读会审查106年度本市地方总决算暨附属单位决算及中期表审核报告，审议市府捐助基金累计超过 50% 财团法人104、106年度决算，审议105、106、107年度本市地方总决算第二预备金动支数额表，审议105、107年度台北都会区大众捷运系统建设计划特别预算准备金动支数额表，审议市府提案、议员提案报告案、司法规案。三读会审议105、106、107年度本市地方总决算总预算第二预备金动支数额表，审议105、107年度台北都会区大众捷运系统建设计划特别预算准备金动支数额表，审议市法规。6月14日、6月17日安排全日分组审查，报告完毕。好，谢谢议事组的报告。对于这13届第一次定期大会议程日程表，各位同仁有没有意见？那如果没有意见，我们的议事日程就通过，谢谢。各位同仁，对于那我们接下来宣读这个第一次的会议记录。台北市议会第13届成立大会第一次会议记录，时间107年12月26日下午2点6分至2点32分，地点本会议室厅，出席议员如书面，请假议员如书面，列席如书面。主席陈议长景祥假报告事项：一、洪秘书长报告出席议员已足法定人数；二、主席宣告开会；三、报告今日议程；四、报告本次大会议事日程表草案；五、议长介绍议员；六、市长介绍市政府一级机关以上首长；七、抽签决定议员席次；八、报告自律规则。以其他事项，主席宣布第一次定期大会预定于108年4月9日开议，宣读完毕。各位同仁，对于第13届的成立大会第一次会议记录是否有修正或补充的意见？如果没有，我们就这个会议记录就确定。啊，我们今天的会议就到此结束，大家辛苦，散会。